1勺红糖，1勺红糖，1碗温水， ，1碗温水，搅匀化开，搅匀化开。加适量自发面粉，我家没那玩意儿，加面粉和适量的酵母粉，搅匀无需发酵，搅匀无需发酵。碗中刷油，倒入面糊，碗中刷油，倒入面糊，摆上红枣，摆上红枣，醒面半个钟，再蒸30分钟，醒面半个钟，再蒸30分钟。松软香甜，蓬松有嚼劲，比面包还好吃。我先尝一尝，确实比面包好吃。Nice.